咳嗽再凶再厉害，白开水里加三宝。这个方子一旦公开，很多药店的利益都会受损。但我实在是不忍心看到大家被咳嗽反复折磨。如果你一直咳嗽不停，尤其是一到晚上咳得睡不着，痰又稀又白，还畏寒怕冷，不用再一把一把的止咳药、消炎药乱往嘴里塞了。这多半是中医里说的风寒袭肺，寒邪堵在肺里排不出，咳嗽才总好不了。调理关键是要温肺化痰，可以用1颗大蒜拍碎，生姜切丝，1勺红糖加水煮开，晾温后饮用，可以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你们学会了吗？